2025久违了奥万大国家森林游乐区，走走奥万大吊桥，走在森林公园步道，享受森林浴。住宿埔里夏都华曼山林渡假会馆，享受泡汤乐趣。走访溪头，看看特色景点，神木观景平台。空中走廊，草坪区。欢迎来到 Peter and 文文的频道，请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并开启小铃铛。来到奥万大游客服务中心2楼餐厅，享用午餐。
走出溪头来到妖怪村，结束今天行程。